刚才吹的这一首曲子呢，是一首苏格兰民歌，它的名字叫《一路平安》。这首曲子在圣诞和新年期间到处都可以听到播放，尤其是在平安夜。口琴独奏曲是由陈明德先生编配的。陈先生在这首曲子里采用了手正音、大小伴奏、提琴奏法、八度和音、客音、分解和音等复音口琴传统吹奏技巧，希望你能喜欢。谢谢收看。